欢迎云哥么么抱，每天一只小苹果，感谢云哥人气10连在凉亭下，在凉亭下。今天上午有人猜对吗？背的。对，哎，凉亭下，等会儿，但是小熊是把凉亭下的笋带到了这块儿来吃，靠着小石头，是不是？凉亭下，但是咱小熊从凉亭下把笋带到了这个地儿来吃来，前面草丛里的这个小石头这儿靠着吃来，哎呦喂，真可爱。书的是吧？编写装订什么都很好，照片啊，然后里边的内容啊都不错，给小朋友看也很合适。咱就从小带娃啊，了解我们相萌兰啊，了解我们的国宝大熊猫。是这自己选了一个点位，欢迎张某某，就是这么可爱。放到的是凉亭下啊，但是小熊呢把凉亭下的笋啊带到了这儿来吃，靠着小石头。那小哲也堆起来，嘿，这大老黑，你说大老黑他准不准点儿啊？大老黑也知道加餐点了。欢迎坚尼平，欢迎蓝色天空，欢迎大家啊！大老黑他也知道加餐点了，他可是感谢么么抱你最好看，感谢大家2点时间段的留榜数据，小心心人气票，感谢大家啊！能走的咱们走一走，留榜数据，欢迎词儿姐哟，词儿姐没猜对呀，词儿姐没猜对。今天这个，反正上午给我发弹幕的是目前没有人猜对啊，在凉亭下放到了凉亭下，但是小熊打包笋做到了小草丛这块小石头这儿靠着吃来了。咱们一会儿看看小熊再去取笋的时候在哪块吃，是还回这儿吃啊，还是再换一个点位啊？咱看看啊。感谢大家锦鲤雪莲，感谢大家的留榜数据，收到。欢迎默默哥，下午好呀！哎呦，您贵人多忘事儿啊，您啊，一姐您贵人多忘事儿啊！现在想起来了啊，2点17的时候想起叫我起床的事儿来了，真好啊！啊，这靠您的话，我现在还睡着呢啊！默默哥下午好，欢迎默默哥，欢迎兔哥。哎，靠您叫我起床，我现在还睡着呢啊！我1点40几啊，45、46、47啊，不知道，反正就这一段啊，我一下我就自己醒了。先这乌鸦，这个篮呢，要吃窝头。感谢代糖，万圣糖果，下午好，兔哥。给自己找的点位啊，给自己换的小点位。乌鸦这准备吃窝头呢，刚才从那缝儿那儿叨了2口，这感觉不过瘾呗，不过瘾要把小筐周开。是偷窝头呢。再来一根，咱看看小熊这个后面的笋去到哪里吃啊？哎呀，这乌鸦要给拽哪儿去啊？瞅瞅，你看它这个乌鸦，它一直在挪这个。我这个乌鸦是要连筐一起打包走啊？啊？这要连筐一起打包走啊？什么？为什么谁的是2个书签啊？谁是2个书签啊？然后咱小嘟嘟脸儿，完美的小背影，
多可爱呀！自己给自己换的小点位啊。乌鸦一直在拽萌兰的那个窝头的那个篮儿。不及格格，哎，你给他起外号不及格格啊。是瞅瞅这根笋笋吃完之后啊，后面的笋笋小熊坐在哪儿吃？感谢川平姐人气票，欢迎冰可乐和玫瑰。乌鸦也聪明，乌鸦也是一个智商很高的一种生物。我不及格有2个书签啊，你瞅瞅，你这个就像抽盲盒中隐藏一样啊！欢迎李走开。你瞅这大乌鸦，这大个头啊！哎呀，刚刚给弄走了。那乌鸦还在哪儿？你要去左边第一块、第2块。还在那儿那啥呢？他那块。哦，再拿一根之后还是坐到了这个位置啊！再拿一根之后还是坐到了这个位置。哎呦喂，这小背影，大长腿往这一靠啊，后面堆出小褶褶，然后看着乌鸦啊，瞅瞅鸭兄下一步要怎么办啊？太可爱了吧！这小姿势。是自己选的点位，好可爱哟！那小姿势，他在吃饭还。所以每天呢都是出其不意啊，每天都有新惊喜。你看大老黑，你瞅瞅，还跟这想办法呢。哎，幸运。是吧？这个要想看小木兰正脸的话，那就只能是奶爸才能看了。咱小木兰的大朵啊，白白的后脑勺大朵，起来，再拿一根儿。哎，拿一根之后，这一回是靠在凉亭，哎呦喂，靠在凉亭的柱子这儿吃了，这回，然后还特地转了一个正身儿，哎呀，绝！嘿，这乌鸦把那筐翻开了，把那筐翻开了，多宠呀！我的天哪，给自己做一个大正身、大正脸，靠着凉亭，哎呦喂！是大老黑经过自己的不懈努力啊，把那筐给周开了。窝头确实危险啊，窝头确实危险。小奶熊是不是太俊了？这2点加餐的第2波啊，给大家基本上凉亭。大正身儿，大正脸儿啊！啊，窝头不知道没拍着窝头那边，看看吧，应该是没事儿。有事儿的话，他们就肯定镜头就去拍了，应该是没事儿啊。一会儿看看。哎呦，真俊呐！点赞吧，来点赞吧。真太好看了。眼睛也亮啊，也白，也奶乎乎，而且多宠粉啊！我天哪！自己做到凉亭，给的一个大正身儿啊！
这次还是坐到的前面，像之前大正身大正脸的时候，都是坐在那个柱子的后面。哎，今天还没有一点柱子的遮挡啊，完全的在前面。哎呀，哎呦喂，可爱哟，坐的端端正正。欢迎发呆呆，感谢何无小心心，欢迎丰硕哥。真好看，真好看！每天要感叹无数遍，怎么这么好看？哎，大家书都收到了是吧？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我是看见了小胖鸟、小麻雀。感谢红姐小心心人气票。一会儿看看窝头啊，窝头应该是没被叼走。小脚小手，哎呀，是不是这个书真的是大家这个真的没有买这个书的，建议自己去拍一下，在咱圈里就有啊，建议自己去拍一下。拍的话，现在的话就是没有脚印印章卡了啊，没有脚印的印章卡了，你脚印印章卡是限量的，如果不介意的话可以去拍啊。是吧？可以好好看看啊。是不是眼睛里智慧与温柔并存啊？亲脚签名啊。来，谢谢买喝，走一碗，走一碗吧。来往前走了啊！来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注意脚下啊，看脚底下，来往前走了。继续。来人了吗？还是这个坐姿啊。这次应该是找窝头呢，看看。挣个屁！还是大挣的，嘎嘎挣。是不是窝头呀？哎，小熊又坐回这儿吃来了，你瞅瞅，这不一样啊，不一样！你永远预判不了小熊啊。你永远预判不了小熊，这是吃窝头呢，不是啊？他应该是去拿窝头。这是吃窝头呢，应该是吧？对，给了一个大背影，完完整整的大背影。等会儿。这米奇大朵真漂亮。啊，窝头背对着一吃啊，背对着一吃。对，吃饭先是这个点位啊，后面又换到了这个凉亭大正身儿。吃窝头的时候呢，又换回来了最初的这个小点位啊，自己选的小点位。欢迎佩迪。欢迎大家。哎呀，真可爱呀，我们。感谢佩迪为你闪耀，咱们大家也是2点时间段的留榜数据，我们走起来了啊，走起来了。
是吧？哎，现在大家都是有好几本书了。咱们圈里是不是还有一个大话蒙兰的书呀？有的话，大家如果没有大话蒙兰的那本，在圈里也可以去拍啊。窝头应该是吃完了，看看小熊2点吃完加餐什么安排？今天呢，小熊中午是1点25回去的啊，中午是1点25回去的，起床回去的。大话蒙兰好看吗？也好看，里边的照片都可爱了。坐到了竹子位。转过来了吧？哎呀呵，这雪哥，我以后应该怎么称呼你啊？我应该如何称呼雪哥？雪哥变东哥了啊！窝头吃了，啊，雪哥，这变东哥了啊！喜欢蒙兰的大家点好关注、点赞、关注不迷路，每天都播，每天都看啊！小熊这吃完加餐了，坐到了竹子位，我们再整点小竹子啊！发车的小手一起点赞了啊！一起点赞了。是不是？哎，这收到书的，大家都已经开始迫不及待的开始翻看了啊！现在的反馈都是太好看了啊，内容不错，照片不错。到10点了，好不好？到10点了。啊，还小爪爪印章，当然现在买的话没有小爪爪印章了啊，小爪爪印章的话是已经这个。那是限量的，前1000份吧，大概是。现在再买的话，已经是没有那个小脚印印章的了啊。如果需要的话，自己去圈里就可以拍。没有，这啥没见？还想看的可以接着看这个。走。啊，已经有4本了，哎呀呵！看见小蒙兰的咱必入啊！主次点位立牌牌下面。小熊，这叫什么？葛优躺啊，躺着吃。来，各位，时间到，欢迎梦梦。管理走了，想看接着排队。走了啊，想看再排一圈啊。来，往前走了，走了。来，注意脚下啊，不要停留，往前走了啊。想看再排一圈。好了，女士。上这儿吧。是不是？这等了很久的啊，那肯定是迫不及待。来，咱左上角来一个，咱们参与起来，然后点赞。小熊的这个现在非常可爱的小姿势啊，非常可爱的小姿势，躺吃。吃累了这是。哎呀，躺吃。我一会儿再参与，我自己找一个。是吧？那书也是质量也不错，那个厚度，纸张的厚度什么的，包括照片啊里边的内容、小知识都挺好，那小故事啊。你也等最后几秒，哎。
是吧？挺好，挺好，这真的建议大家人手一本啊。你不着急垫后，你今儿小盲盒还没开呢，还等着你的发挥呢。今天最低720，等着词儿姐突破呢。小脚一抬。躺吃啊，躺吃！欢迎诺言，欢迎大家。没点关注，咱们点好关注啊！这是我们小熊吃完2点的加餐，去到了竹子味。很悠闲、很舒服的小姿势啊！完美的小嘴筒、小额头，感谢配这个人气票。哎，点起来，点起来！我也在点。也是检查自己的清晰度啊，没调蓝光，调蓝光。欢迎小小。哎，小小，我怎么记着你好像改名了似的？你那天不是小小的后面有一个括号吗？然后括号里是什么字来着？我忘了，那是你吗？我有印象。就是小小后边那个名字后边里有个括号，哦，不是你，你俩这小小的字儿都是一样的字儿，我还以为是你改名了呢。啊，还有一位，哎，点赞了啊！左上角也可以参与起来，左上角也可以参与起来。知道你为啥改名了吧？你以前叫小词儿，你也没有重名的呀，你顶多是小字辈儿啊。欢迎长歌。小的太多，艾特都不知道。你现在改名词儿，确实是就你一个词儿啊。欢迎维念墨宝，下午好。竹子味啊，竹子味在吃。下午好嘞。发现在买的呀，哎呀，你现在买的话就是没有爪爪印儿，没有爪爪印章，然后什么时候发货？大概是今天买，明天就能发吧，大概。但是也得具体看看人家那边那个商家那边怎么说啊？对，爪爪印章是没有了。哎呀，毛豆糯米的妈妈，这买的太晚了。你这小姿势，小姿势。啊，现在买的话就是没有那个爪爪印章了啊。因为它那是限量的，你想从多少号？10月27号的前一周开始就预售了，然后10月27号那天正式发售的，从预售那天开始买就是都一直有。感谢微念墨宝热气球，感谢微念墨宝。
带着我们小熊去旅游。感谢为念墨宝188人气票喂，你過嚟我度會俾376，两个188，感谢为念墨宝。哎，躺吃非常舒服的小姿势啊！哦，而且2点加餐的时候，小熊自己给自己换了点位，然后还有特别好看的这个凉亭下的正身儿。大正身毫无遮挡的吃播画面啊！如果大家没看到的话，看一看。今天早晨9点是在竹子位，10点半呢是在铁王座，2点是在凉亭下啊。这是今天的这个点位的一个变化。感谢毛豆糯米的妈妈小心心。哎，毛豆糯米的妈妈，你如果就是不是很介意那个小脚印儿的话，我建议就是这个书还是得入一下的啊。有没有那个脚印印章卡不说，这书确实值得入一下。啊，脚印印章卡是这个，对，是这个没有了，以后也不会有。但是书的话，真的。这最重要的还是书呀啊！书的话得入一本的。哎，左上角还1分多钟，我现在我得要参与起来了，我要左上角来。哎，必须入啊！你瞅你又上这气人来了，小姐姐啊，萌兰的小姐姐。係咩？那我跳得唔好。咁你叫我阿媽過嚟喎。喺我哋原先嗰個位。你再等會兒。检查清晰度啊，检查清晰度。哎，欢迎流星雨。佢幾時行過去㗎？躺吃啊，就是这么可爱。每天吃播也给你啊，不同的可爱，不同的花样。欢迎琴儿。你看一张亲一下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为什么就是我买2本啊？一本的话不禁造，啊，一本得翻着看，翻着亲，啊，另一本得收藏。左上角还有十几秒啊，左上角还有10几秒。欢迎小熊锅。来，左上角参与起来了啊！这还能赶个小尾巴，5秒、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，我看是谁？不是我，谁呀？兔什么呀？兔儿吗？我瞅瞅，我看这个头像像兔儿，你看，我现在我就光看一个头像，看一个名字，我就知道是谁了。兔儿，恭喜兔儿，恭喜兔儿。对，词儿姐不是人家送我们一本吗？人家送我们一本，送我们一套，我又自己整了一套。兔儿啊，恭喜恭喜！对，恭喜恭喜！我这就看一个名字开头，看一个头像，我就知道是你啊。对你们已经非常之了解了。来这位，您好。是，书里也有妹妹熊。哎，好运气，好运气啊！一会儿还给大家发啊，这没事儿啊，咱还继续参与。你们这给我说的又馋了，你瞅瞅，我现在又拿起这本书开始翻了啊，给我说馋了又。这里这照片也清楚，也好看。哎，等会儿小熊这个是干大事儿呢。感谢兔儿胡萝卜，感谢兔儿，欢迎 F1哥。
咱这个边吃边干大事儿呢啊！啊，拉着小团呢啊！没了。感谢 F 一哥520人气票，感谢 F 一哥，F 一哥，你这就跟那什么似的，你也不回复我。吃肚子拉肚子，藏一下。是上边吃啊，底下干大事儿。感谢 F 一哥为你举牌，萌兰最帅气，感谢 F 一哥。我们萌兰就是最帅的小熊熊啊！你知道 F 一哥为什么就是让我很着急啊？他问我一个地儿，问我这个知不知道，然后问我知不知道，我说知道，然后就没有后续了。我现在我都不明白，他问我那个地儿要干嘛？你这就像那种似的，董哥，我告诉你个事儿，但是你又不接着往后说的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那小熊吃挺好啊，躺吃挺好。是，这很着急啊，吊着我。欢迎哈尼哥，哈尼哥下午好。这波也给大家记一下，这波是小熊边吃边那啥也可爱。哎，来喽！来喽！是你们给我说馋了，我现在抱着这本书我就在翻呢啊！欢迎，这是小行星啊！输到了是吧？哎呀，输到了，好呀！你这是什么？你这是什么型？你是小金型，你是小土型，你是小木型，你是什么型？没有脚印儿啊！你这拍的晚呀，你这是。没事，咱重要的书收着就 OK 啊。重要的书收着就 OK。我现在也在翻着呢啊。看最后等了一下。每一页都是这么的可爱。这本书也是，一个是帮大家了解熊猫，一个是更能了解我们萌兰啊。是吧？现在我就在翻着呢。哎呦喂！对，就是脚印儿的话，就是你没有的话也没关系。它在书的那个是最后是吧？最后的话就是那个脚印儿嘛啊，2月留印，萌兰2月留印啊，可以去看一看。他送的卡片也就是这样一个脚印儿的印章啊，这样一个脚印儿的印章啊，不是我们小熊的亲签啊，那这亲签那太厉害了，不是亲签啊。是吧？质量不错。太可爱了。然后这本书里也是很多照片都是叫连老师啊，连天学老师
给提供的。然后咱们这个去年的台历，包括今年也是可以期待一下，很用心，很好看。台历啥样的？台历就是今年是做的小木兰和北洞家族的一个主题啊。在每一页的小木兰的照片上呢，都会有其他猫猫跟我们小木兰的一个同框啊，很好看，很好看。你包括妹妹的也有，然后新来的2只小熊的也有啊，其他的猫猫们的也都有，萌萌的呀什么的，就都有同框啊。今年是做的这么一个主题。台历什么色儿？每页颜色不一样，每页的颜色主题不一样。就是很细节啊，各种细节。吃了，真好玩。来，给大家咱们再来一个左上角啊，再来一个左上角。来。这越来长得越斜了。刚才是兔儿啊，刚才是兔儿。是了吗？跟小厮似的。躺吃啊！我也现在参与，我也。还不真好。感觉他躺着继续挑选，躺着继续挑选啊！没准再出溜就做起来了。哎呀呵，喝点可乐就是爽呀！中午点的小肯德啊，起来了。那一个套餐好值啊！感觉就得要送了2杯可乐，中午喝了1杯，下午再喝1杯。我看我那套餐有多值啊！那套餐的话是，当然没都吃了啊，没都吃了。我想着这点完之后可以晚上再接着吃。你看，一个香辣鸡腿堡，一个烤鸡腿堡，一个香辣香骨鸡，一个中份薯条，小份的鸡米花，一个蛋挞，2杯可乐，44块9啊。听饿了，是不是值啊？有个人加你是小学同学，没想到还能认识你。是回家还是睡觉去？小屁屁上粘个小竹竿儿，看看小熊是回去哪儿？回屋了。还粘个小吃饱饱，我们回屋了，是不是11哥？挺值的。当然在犹豫，哎，回去了啊。